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宋老师啊。经过上面几个课时的学习呢，我相信大家对语文的爱好呢肯定又加了一步。那么今天呢，老师要跟大家呢一起学习一篇新的课文。首先呢，大家都看到了老师后面这张图片，对不对啊？我们来看到这里是有很多的树叶，明显这个是一棵树，然后呢，这周围啊很多白色的，这个呢是许多的鸟。那么这张图片呢，给大家展示的是一棵树啊，应该是一棵很大很茂盛的树和许多的白色的鸟，对不对？这个呢是这张图片的一个主题，一棵树和许多鸟。那么一棵树和许多鸟会发生怎样的一个关联呢？这个呢就是咱们今天要学习的新课文《鸟的天堂》。这篇课文呢是作者是巴金啊，就说这篇文章是巴金所写。我不知道大家呢对巴金了解有多少。那么今天呢，在上课之前，老师想跟大家一起去了解一下巴金其人其事。好，现在大家跟我一起来看看巴金的相关的一些资料。首先我们看到左边呢这里有一幅图片，这个呢是巴金在写作时候在思考的一张照片，这个就是巴金作者。那么关于巴金呢，大家看到巴金原名叫做李尧棠，对不对？那么巴金呢，他是一个写作的人作家，他有很多的笔名，比如说佩干、余一、王文慧等，这个呢都是巴金的笔名。那么这个人呢，他什么时候开始用巴金这个名字作为他写作时候的名字呢？我们一起来看到就是作者呢在1927年写了一篇长篇小说处女作《灭亡》。什么叫处女作呢？就是说作者写的第一篇长篇小说，这个就叫做他的处女作。那么他的第一篇处女作就是《灭亡》。在这篇文章当中呢，作者是用巴金这样一个笔名。那么关于巴金的话，就是说他除了《灭亡》之外呢，巴金还有一篇其他的作品，比如说《家》这部作品呢也非常的有名在文学史上呢成就也特别高，这个是激流三部曲中的一部。巴金呢，他的文学价值在中国的文学史上地位特别高，曾经呢被鲁迅称作是一个有热情的、有进步思想的作家，在屈指可数的好作家之类的作家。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评价，可以知道鲁迅对巴金的评价是相当之高的。那么关于这篇文章呢，《鸟的天堂》，我们呢能够从巴金的笔下发现什么？能够从这么优秀的作家的笔下能够读到什么？这个呢是我们这堂课的一个主要的内容。我们看到这张图片这里面依旧是一棵很大的树和许多的鸟。这里呢给大家介绍一下鸟的天堂是什么呢？我们看了这张图片呢也了解了，其实这张图片呢就是对于鸟的天堂一个最好的一个阐释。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首先来了解到这个鸟的天堂，第一它指的是一株500多年的一个非常古老的一棵非常茂盛的大树这棵树呢有500多年的一个历史了。那么在这棵树上呢，我们可以看到有许多的树枝枝叶，对不对？还有呢很多的鸟。那么这个树呢，它有500多年的一个时间，所以呢它的树冠呢大得出奇，笼罩着18亩左右的河面。所以说从远处看这个树，它是不是一棵树？不对，它不是一棵树，它变成了一座森林，或者说给人感觉就是一大片林子树林在那边，让人感觉特别的非常的壮观。那么在这样一个树和这个鸟之间会有什么故事可写呢？我们看到在这个树上也看了图片，树上呢有许多的鸟，成群结队特别的多。那么在这样一个大榕树的周围有很多的鸟，一般说树上就会有鸟在这里栖息，这个呢不足为怪。但是在这样一个地方，为什么它能够被称为鸟的天堂呢？它与其他的树、其他的鸟群，它们之间的关系跟其他的树有什么地方不一样呢？这个呢就是有一个神奇的地方大家可以看到这上面所讲的，
因为啊，在这棵树啊，它的周围有非常引人注目的一个景观是什么呢？因为这棵树啊，它最多的鸟是白鹤和灰马鹤这两种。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白鹤呢，它有一个习惯，就是说它是早上跑出去，去找食物，到了晚上呢，傍晚的时候，太阳快下山的时候呢，这个白鹤啊，它就飞回来了，它就回到这个鸟上，回到这个树上去休息。那么同时呢，这树上还有另外一种鸟，叫做灰麻鹤，它呢跟这个白鹤正好是相反的，它呢是晚上出去，早上呢回来，所以说它就是有这样一个景观，就是说在早上的时候是白鹤出去觅食，然后呢灰麻鹤就回来了。那么到了傍晚的时候呢，就是白鹤呢回来，灰麻鹤呢就出去了。所以说一早一晚，一进一出，在这棵大榕树上呢就上演了非常壮观的一幕。大家看到啊，特别是每天的早晚一进一出，盘旋飞舞，这个时候呢，这棵榕树上面呢就上演了非常壮观的一幕。那么在1933年呢，巴金呢和他的一群朋友经过这样一个地方，然后呢看到了鸟的天堂，这非常壮观的一幕。所以呢，作者用他的笔写下了这样一篇文章《鸟的天堂》，使这个鸟的天堂呢它的知名度扩大了，并且呢享誉世界。现在呢，大家也可以去到这样一个地方去参观，因为呢，它现在因为巴金的笔下写出来之后呢，非常的有名，现在呢已经变成了一个旅游的景点。希望大家有机会呢，在以后的时间和生活中，可以有时间去参观一下鸟的天堂，你亲眼目睹巴金笔下到底是怎样的鸟的天堂。那么今天呢，在学习鸟的天堂这篇课文之前呢，老师跟大家讲一下这篇文章我们需要掌握的一些重要的生字和词汇有哪些。我们一起来看到第一个白茫茫，对不对？这个呢是一个后鼻音，大家读一下白茫茫。好，第二个船桨，就是说划船的那个东西叫做船桨。第三个纪律纪律就是说我们上课呢要遵守纪律，就是这两个字，纪律。好，第四个榕树榕树是木字旁加一个容易的容，对不对？榕树就是刚刚我们所讲的一个照片的主角，就是说一棵500多年历史的大榕树榕树。好，一起来看到下一个缝隙缝隙大家注意一下这个隙字这边呢上面是一个小字，下边呢也是一个小字，大家注意这个词语它要怎么写，笔画呢有点多这个大家稍微注意一下。好，下一个光耀光耀门楣，光宗耀祖光耀。下一个应接不暇应接不暇什么意思呢？待会儿呢老师会给大家具体讲一下这个词，这个词呢在这篇文章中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希望大家可以留心。好，下一个抛开，抛开呢是把一个东西呢可以相当于是扔开丢开的意思，抛开大家注意一下这个字提手旁右边怎么写呢？看清楚。好的，这些词呢希望大家花一点点时间在课后呢把它记牢，这个呢对咱们以后的考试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帮助的。那么学习完这篇课文的一个生字之外呢，现在的老师要跟大家一起来学习这篇文章。那写好这篇文章，它中间有哪些词语是非常非常的棒的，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本课的一个词语。好，第一个不可计数，第二个禁忌，下一个留恋应接不暇，一蹴纠正，颤动，缝隙，昨天，灿烂，高塔，船桨，清楚，缆绳，木桩，波水，平坡，茂盛。那么其实每一篇课文呢它都有自己的一个生字和词语，这个呢是一些基本功，我们必须呢把生字词语呢记牢固了，打好基础之后呢，我们才能够更好的学习这篇课文。
这个呢，希望大家在课后呢一定要花时间把课文呢需要掌握的生字和词语都记好，这点呢老师相信你们一定可以做得到的。那么现在呢老师呢有一个问题想要问一下大家，就是说我们这篇课文呢鸟的天堂，作者呢在写这篇文章的时候交代了我们一些事情。那么我问一下大家，第一个问题，作者是有几次呢经过这个鸟的天堂？那么他每次经过的景象一样吗？这里面说的是几次经过，对不对？那么说明巴金他是不是只有一次？他不是只有一次呢经过这个鸟的天堂，他肯定是多次，对不对？那么他到底是有几次经过这样一个地方呢？经过这棵大榕树，然后这个榕树上面还有很多的鸟经过这样一个地方。那么如果说作者不止一次经过这个地方，那么他每次经过这个地方看到的东西有什么不一样呢？我想呢预习过的同学都知道作者是有几次经过鸟的天堂，作者应该是有2次经过鸟的天堂。第一次呢作者看到的是大榕树，那么第二次呢作者看到的是许多的鸟，对不对？好，那么作者一共有2次经过鸟的天堂，看到的景象有什么不同？为什么会不同呢？这个地方呢需要老师和大家一起开动脑筋来思考这样一个问题。好，第一次呢作者经过这个鸟的天堂看到是大榕树，对不对？第二次经过看到的是许多鸟，那么为什么第一次经过只看到了一棵大榕树，第二次经过时候是看到许多的鸟？因为其实我们看了文章就知道，作者第一次经过这个地方的时候呢，是远远的看去有一棵树横卧在一个水面上，然后呢朋友告诉他那里是鸟的天堂。当时巴金他不以为然，他觉得那不就是一棵树吗？而且有的朋友还觉得是2棵，甚至是更多。作者呢并没有觉得呢那个就是鸟的天堂，也没有看到什么鸟，这是呢第一次经过这个地方作者的所见。第二次作者再次经过这个鸟的天堂的时候呢，这是一个早晨的时候正好是碰到白鹤呢出去，然后灰马鹤就回来，这样的时候他们交错的时候，有许多的鸟在这个大榕树那里呢进进出出，这是作者第二次看到这样一个经过这个地方看到的景象。在这里呢作者看到了许多的鸟，难道作者就没有见到大榕树吗？这里面主要是说作者第二次经过这个鸟的天堂的时候呢，他不仅在第一次的基础上面呢就说看到了一棵榕树，更重要的是作者看到了许多的鸟，让他应接不暇。应接不暇的是说看不过来了，形容非常非常的多，眼睛呢都顾不上来，是这样一个意思。那么这篇课文作者写鸟的天堂是按照一个怎样的顺序来组织这篇文章的呢？作者是傍晚的时候首先是第一次去，然后是第二次去，然后去的过程中作者又是怎么写的？那么其实呢在作者在构思这篇文章统筹这篇文章的时候呢，作者是按照一定的顺序，就是说按他游览的顺序来写这样的一篇文章的。那么我们具体来看一下这篇文章，根据这个游览顺序，整个文章它可以分为几个部分呢？然后每一个部分它给我们讲的具体交代的又是什么样的东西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篇课文可以分为几个部分每个部分呢讲的是什么？很明显我们这篇文章它结构非常清晰，按游览的一个顺序呢写了这样作者的一个经过，在关于这个鸟的天堂。那么整篇文章呢一共是有14个段落，那么这4个段落呢按照这个游览顺序一共是可分为1、2、3、4个部分。我们首先看到第一个部分呢应该是从第1自然段到第4自然段。那么这第一个部分呢我们可以很清晰的看到作者只是交代了自己，我巴金我和我的朋友一起呢乘船然后出去游玩，交代了这样的一个事情，告诉我们这样一个事情。那么我们看到第二个部分
第二个部分呢是第5到第9自然段，这里面呢这几个自然段主要呢就是交代了作者巴金呢第一次经过这个鸟的天堂，他看到了什么？第一次经过，对，他看到的是大榕树，对不对？而且呢这个榕树非常非常的大，让朋友呢都起了争执，觉得这是一棵树还是2棵树还是一片树林啊？这是作者呢第5到第9自然段主要是交代作者第一次经过鸟的天堂所看到的景象，就是鸟的天堂是一棵大榕树。好，那么第3个部分呢，我们可以从文章中找出来，是从第10自然段到13自然段。那么这几个自然段呢，主要是讲作者呢第2次经过这样一个鸟的天堂所看到的一些景象。那么他第2次经过这个鸟的天堂所看到的是什么呢？看到了很多很多的鸟，对不对？这个呢与第1次经过鸟的天堂所看到的景象呢是不一样的。那么最后呢一个自然段呢，主要是就是余下的第14个自然段，主要是作者呢表达了一些自己对鸟的天堂的一些感慨，一些留恋啊。那么整个文章呢，大家可以很明细的看到，作者巴金呢是非常严谨的按照这一个游览的顺序。第一个是我和朋友去这样一个地方去游玩，按照这样一个顺序。然后呢，我第一次经过这个鸟的天堂，我看到了大榕树，然后呢再写我第2次经过鸟的天堂，我看到了不仅仅有大榕树，跟第1次相比较而言呢，作者呢还看到了许许多多的鸟，让他应接不暇。那么最后呢，就是作者写了一些关于自己对鸟的天堂的一些留恋这样一些感受。可以看到作者呢就是按照这样一个游览的顺序来组织全文的，所以它的结构呢是非常非常清楚，写作思路也是非常非常的明晰的。那么关于这个鸟的天堂这篇文章，它的具体作者是怎样写这个树和这个鸟的呢？这个呢是留到咱们下一堂课再去具体讲解。那么在希望大家学习完这篇课文之后呢，可以自己主动的去学习我们的后面的一些练习题，自己呢在课余时间自己好好想一下，为什么第1次和第2次有这样的一个不同？为什么第1次没有看到成群结队的鸟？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在这个鸟为什么要选择这棵大榕树去留在这里去栖息为什么作者经过这个鸟的天堂会有这样一个感慨？这个呢是留到咱们课后去思考的。我相信大家对巴金以及呢我们鸟的天堂呢都不陌生了。那么这张图片呢，大家一看就知道，这图片是关于鸟的天堂的，这里边有很多很多的鸟，对不对？我们就要学习的是关于鸟的天堂的其他的一些内容。鸟的天堂作者是巴金，对吧？这个呢需要大家稍微的记一下，可能在考试中可能会考到。那么关于这篇课文呢，它还有几个部分需要大家去了解。第一个是鸟的天堂这篇文章呢，主要讲的是鸟，很多的鸟，还有呢讲了一棵树，一棵有500多年历史的一棵非常古老的大榕树。那么这个鸟和这个树，我们要作为这节课呢一个重点内容来分析。那么文章鸟的天堂讲这个榕树的特点有哪些呢？怎么讲这棵榕树的？第二个问题，这个鸟，很多的鸟，对不对？它的特点在鸟的天堂里边，巴金又是怎样来写的怎样写这个鸟呢？这个呢是我们这节课的一个重点内容。好，第一个呢，我们刚看到这个关于树它的特点有哪些？我们看看这段文字我有机会看清它的真面目，真是一棵大树，枝干怎么样？树木不可计数，就说数不过来，树木非常的多，对不对？枝上呢又有什么？又有很多的根，有许多的根呢都垂直的插到这个地面，伸到土里面去。那么它一部分的树枝呢是垂在水面上的，那么另外一部分的树枝呢，从远处看呢，这个整个树就是卧在这个水面上一样。那么这里边可以看到这个树，大榕树，它有什么特点呢？这个树非常非常的大，
那么我们再来找出这个树的特点之后呢，我们再来结合这篇文字，再来仔细回顾一下它的大体现在哪一方面呢？第一个，真是一棵大树，这里面可以提到第一点了。第一次提到树干呢不可计数，对不对？非常非常的多。然后枝上呢又有很多的根，这个树本来就特别大，然后呢它又有很多树枝，树枝上面呢又长了很多的根，对不对？然后这些根呢就垂到地上。这里呢作者用了一个什么句子来说明它？就像一株大树卧在水面上，这个是一个拟人句啊。这个呢在咱们的观察里边呢就讲到这个拟人的说法。这里面是把这棵大榕树比作一个人来写，把物当作人来写呢就是拟人。这里面呢主要是在这个卧字上面呢可以看出来，因为只有人才这样一个卧的姿势。那么一棵树呢它是一个静止的一个生物，它不可能说像人一样有人的这样一个卧的动作。这里面是把这个榕树呢赋予它一个人的动作，卧的动作，是一个拟人，这样呢就非常的形象和生动。那么大家看到这一段文字呢，从这些数字这些文字内容可以看出这个树的特点。第一个特点是大。那么这个大榕树啊，除了这个大的特点之外呢，它还有其他的特点吗？我们一起来学习。那么多的绿叶一簇堆在另一簇上，就是这里呢有很多的树叶，这里呢又有很多树叶，仿佛这一堆呢就堆在这一堆上面，形容这个树叶非常非常的多。然后呢不留一点缝隙，就是说都没有一点缝，就非常非常的严实。这个呢大家可以感觉到这个树叶真的是非常的多。树叶的颜色呢是翠绿的，这里呢写出了树叶的颜色翠绿色，然后呢明亮的照耀着我们的眼睛。这个树叶的颜色是翠绿色，可以看它的颜色的一个描写。似乎呢每一片绿叶呢都怎么样，都有一个新的生命在颤动，对不对？这里面其实主要的是讲的是一个树叶。那么对于这个树叶呢，作者是这样讲的：树叶很多第一个是数量多，第二个呢树的颜色是翠绿色，第二个是它的颜色。然后呢似乎每一片绿叶上都有一个新的生命在颤动。这个呢是关于这个树叶的另外一个延伸的一个写法。这个呢，那么这些句子到底写出了这个树的一个什么样的特点呢？枝繁叶茂。那么枝繁叶茂可以说这棵树呢它的特点是非常非常的茂盛。那么从这里我们就可以看到这棵树的特点主要是有两个。第一个特点是这棵树呢非常的大，是一棵大榕树。第二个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树叶呢枝繁叶茂，有很多的叶子一簇呢堆在另一簇上面，说明这个树呢非常非常的茂盛。这是呢这棵大榕树的第二个特点。好的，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张图片看看这张大榕树它的真面目我们看到这个树第一感觉是不是特别的大？非常的大。当然呢这个树呢它的上面部分呢没有给大家展示出来，就是说大家看到现在只是它的一个根非常非常的大，能够看到非常大的特点。第二个特点说它非常茂盛，这里边呢由于这个版幅有限没有把那个树叶给大家展示出来。那么树的第二个特点呢是非常的茂盛，这是树的特点。那么鸟呢？鸟的天堂肯定不能没有鸟。那在作者巴金这篇文章中，鸟的特点又是怎样的呢？我们一起来看到第一句我们继续拍掌，树上就变得热闹了。树上变得非常的热闹了，到处都是鸟声，到处都是鸟影。鸟声鸟影到处都是这里面说明什么呢？大家思考一下。第二句，我注意的看着，眼睛应接不暇眼睛应接不暇。看这个应接不暇能够说明什么看清楚了这只呢，又错过了那只就看不过来，对不对？看见的那只呢
那只呢，另外一只又飞起来了。这里面呢可以看出这个鸟啊，它有什么特点呢？非常非常的多，对不对？好，我们看到第一只啊，树上变得非常热闹了。我们说人多才热闹，那么在这个鸟的地方呢，肯定要是鸟多才会形成这样一个热闹的场面。从这个热闹呢，可以看出这个鸟多，然后呢，可以从到处这里呢也可以看出这个鸟啊是非常的多的。那么第二句哪些地方体现了这个鸟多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第一个是应接不暇应接不暇什么意思呢？形容来的人或者事情太多。那么这里呢是讲什么？这里面是讲这个鸟太多了，接应不过来。我们的眼睛呢看不过来，鸟太多了，看到这只那只就错过了，这只呢飞起来了，那只呢又不见了，就是我们眼睛呢应付不过来。那么这两个句子呢都可以很明显的看出鸟的特点。第一个特点是鸟非常的多，大家注意到刚刚老师讲鸟的特点，第一个特点是鸟非常的多。那么这个鸟的天堂这里，鸟的特点除了多之外呢，还有其他的特点是什么呢？我们一起来看到下面的文字。第一句大的小的花的黑的，有的在树枝上叫，有的飞起来，有的在扑翅膀。这里可以看到这个鸟形态各异，有的在那里叫，有的呢扑翅膀，还有的呢在飞，是不是？第二句话，一只画眉飞了起来，被我们的掌声一下，有飞进了叶丛。站在一个小枝上兴奋的叫，还在唱歌，对不对？那么大家仔细想一下结合这两个句子，我们可以发现，首先我们看到这第一个句子有的在树枝上叫，有的呢扑着翅膀，有的呢在飞。这里面说明鸟是千姿百态的，它的姿态呢很多。那么它这样一个姿态能够说明什么？大家思考一下。第二个是这个画眉，作者呢着重的写了一只鸟，就是这只画眉对它的一个描写。那么通过这个鸟各种形态的描写，以及呢对特定的一只画眉的描写，我们能够看到鸟的第二个特点，也就是说这只鸟非常欢快。欢快呢，第一个表现出它的形态各异，能够表现出；第二个呢，从这样具体的一只画眉对它的一个细节的一个描写，也可以表现出这个鸟画眉它是不是非常欢快。那么这里呢，主要是作者呢通过这个一个具体的描写呢，能够体现出这个鸟它过得非常的欢快非常快乐也可以这样理解。好，现在呢我们一起来看到这张图片还是那张鸟的天堂的图片。这里面有很多很多的鸟，对不对这里的鸟呢有两个特点，第一个是鸟呢非常非常的多，第二个特点呢是鸟在这个地方在这样一个鸟的天堂，鸟非常的欢快。好的，那么现在呢我们知道了这个大榕树的特点和鸟的特点之后呢，我们现在来具体重点来理解课文中的一个句子。怎样一个句子呢？这样写的昨天是我的眼睛骗了我。那鸟的天堂的确是鸟的天堂。大家看到这个句子昨天是我的眼睛骗了我。我的眼睛会骗我？我的眼睛为什么会骗我呢？难道是我看的不是真实的吗？大家看一下这个句子，似乎有点矛盾。那鸟的天堂的确是鸟的天堂大家看到这第一个句子，这个鸟的天堂它是打了一个引号，第二个后面呢鸟的天堂是没有加引号，这又有什么地方不一样呢？一般呢我们都说眼见为实就是说我们眼睛看到的是最直观的最真实的，但是巴金在这个地方在经过鸟的天堂的时候呢，他的眼睛居然欺骗了他。作者为什么这么说呢？这句话它背后所隐含的一些真实的意思是怎样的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里边有两个鸟的天堂，第一个呢加了引号，为什么呀？因为作者第一次经过这个鸟的天堂呢，
作者看到的是一棵大榕树。这个呢，就是朋友告诉他，这大榕树啊，它呀就是鸟的天堂。作者呢也就这么觉得，这个大榕树真的是鸟的天堂吗？那么第二次呢，作者呢又经过了早上的时候呢，又经过了这样一个鸟的天堂。这个也就是说，第二个鸟的天堂呢，这个不加引号的是什么？是因为作者亲眼看到了这棵大榕树上呢有许许多多的鸟，它们在这里呢生活，而且呢，它们非常的快乐，非常的欢快自由，是这样一个景象。那么所以说这鸟的天堂的确是鸟的天堂呢。这大榕树第一个鸟的天堂是指这个大榕树，这大榕树这个地方确确实实呢是一个适合鸟类生活的一个非常好的地方，是它们的一个天堂。所以说这个鸟的天堂和这个鸟的天堂，一个加了引号，一个没有加，它们呢是不一样的。也就是说，这个鸟的天堂和这个鸟的天堂，它们都是鸟的天堂，但是呢它们不能画等号。这个地方呢需要大家呢好好的去理解一下，体会一下。那么其实呢，这里跟大家扯一点题外的话题，为什么在这样一个地方，在这样一个地方有这么多的鸟愿意在这里栖息在这里呢当做他们的家，并且呢他们在这里呢生活的非常的快乐，非常的欢快，而且有这么多的鸟来这样一个地方相信大家呢也思考过这样一个问题这个呢是关系到一个生态一个环境的问题。这个呢当然与咱们这篇文章呢关系不是特别的大，但是呢相信大家呢每一个人都是爱护环保爱护环境的，这个呢老师就稍微提一下。好的，那么咱们再来回顾一下这篇文章，作者呢是一共有2次经过这样一个鸟的天堂这样一个地方。那么作者第一次呢经过这个鸟的天堂，并没有发现一只鸟，作者觉得这里不像是鸟的天堂，因为没有发现鸟。那么作者第一次经过这个鸟的天堂，鸟的天堂指的是这棵大榕树。那么这个大榕树呢给作者的感觉它是有2个特点。第一个是这棵树它非常非常的大除了大之外呢，它呢还有很多的枝叶树叶一簇堆在另一簇上面，给人感觉这个树非常的茂盛。第二天早上，作者呢再一次经过这个鸟的天堂。那么第二次经过这个鸟的天堂呢，作者看到了鸟。那么这个鸟呢，作者看到之后呢觉得这个鸟呢有2个特点。第一个特点是鸟非常非常的多，第二个呢，生活在这里的鸟它们非常的自由，非常的快乐，它们非常的欢快。这个是鸟的天堂鸟的第2个特点。好，这个呢希望大家呢可以着重的记一下它们的一些特点。同时呢我们注意一下时间，第一次作者去鸟的天堂这样一个地方呢，它是在傍晚的时候，夕阳快西下了，傍晚的时候呢经过鸟的天堂。那么第二次呢是在一个早晨的时候，第二次经过鸟的天堂。那么第一次呢，作者经过鸟的天堂没有看到一只鸟，看到的只是一棵很大的大榕树。那么这个大榕树呢，作者在写这个榕树的时候，写这个树非常非常的大，这个树呢树叶很多，非常的茂盛。那么所有的这些呢，作者对这个树的一个描写对它的描写是什么样的描写？就说作者对这个树的描写有没有发现鸟？这就是第一次是没有看到任何鸟的，只是一个树在那里，一个静止的树在那里。那么呢，这个呢是一个静态描写。第二次呢，作者呢早上的时候经过这个鸟的天堂，看到了很多的鸟，有的飞进来，有的飞出去，而且呢有各种各样的形态。这是作者第2次经过这个鸟的天堂。那些飞来飞去的鸟都是在运动的这个运动的鸟，那么这样的描写呢就是属于一个动态的描写。我们可以看到作者第一次和第二次他们的描写方式也是不一样的，就是说对一个静止的事物进行描写呢，非常细致的描写，我们可以把它叫做是静态描写。那么第二个呢，对于一些运动的事物呢，我们是对它的描写是动态描写。
这个呢大家稍微了解一下就可以了。这个可能在咱们的阅读啊可能会问到这样一些提问，下次大家就知道了什么是静态描写，什么是动态描写。那么这篇文章呢很明显它不仅有静态也有动态描写，是动静相结合的。那么其实呢作者在写到这个树还有这个鸟的时候呢，关于这个鸟的天堂，我们看到第14自然段写的是作者对这样一个地方的一些内心的一些感慨，非常留恋这样一个地方。那么写这样一个地方呢，其实作者是对这个树这个鸟对这个鸟的天堂的一个歌颂，一个赞美。这个感情呢我希望大家呢可以把握得到。好了，这堂课文呢咱们就学习到这里。我希望呢大家可以利用自己剩余的时间去学习原地练习相关的一些练习题，这样呢可以对大家的考试起到一个非常有效的帮助。那么这堂课呢我们就学习到这里，咱们下次再见。